布丁，布丁，果冻，果冻。哎，布丁上来了啊！给玩弹簧玩具啊，就是这个，来弹一下。哎呀，你俩在一起玩是不是会打起来呀？哎呦，哎呀，你还主动出击了呢，给玩吗？你俩在这儿玩具也少，然后偶尔拿个玩具呢还不玩，也不知道你俩，你看那扔俩了都不玩，去，又扔过去一个，你俩喜欢绿的咋的？蓝的黄的都没玩呢？去，就玩那两下就不玩了。果冻，粉红色的回忆，粉色的一颗少女之心为你绽放。少女就能不能害羞点还绽放？应该是羞答答的，静悄悄的开。我说这玩具对你俩简直就是形同虚设，都不玩了。你俩啥玩具也不爱玩，我去，这个监控你瞅着都快掉地下了，完了他还在这垂死挣扎，还转呢。对屋里的设施尽量的爱护一些嘛，万一你们在这屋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在别处看不到你们，然后来不及怎么办？就你太淘了，布丁。那摄像头被你扒拉地下多少回了，也好在它挺抗摔的。要一般的质量不咋好的玻璃心，早就摔碎了。哟，哎呀，小眼睛。对了，你俩的眼药水都来了啊！我刚才也是给你们都滴了，布丁滴鼻子。以后眼药水别再整丢了啊！听到？那眼药水别丢了啊！布丁说也不知道谁整丢的。这会儿平常经常来的就俩人，我和我妈。小院主人偶尔来。哎呀，给弹一下。你们玩的不热烈，所以他弹的就不快乐，好像他有生命似的。他们生下来不就是让你们扒拉的吗？刚才在外面他俩也是追逐了好多次，但是没有剧烈的争斗打斗，那还挺好。你看刚才也是布丁打了果冻一巴掌，但是果冻没还手。没还手是因为什么？是因为平时占的便宜多了吗？理亏了吗？还是羞愧了？来，3个放一起了。3个，你猜都是什么颜色？布丁可能是色盲，万一色盲你就猜不来是什么颜色。还每个都想鼓捣一下呢。让他出去吧，反正也不玩，滚出去吧。滚出去玩去吧！测试你，给红黄蓝绿，这是人间标准的4原色。出去玩去吧，我马上也要走了。你珍惜最后的几分钟，你俩该出去出去，不出去，不玩我就收起来了啊！你看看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你俩最好不打架，不打架才能够在一起。相处的长一点，反正也暂时你俩也没人领养，对不？领养了，领走一只，分开了就好了，就不担心你们打架了。布丁，布丁，来，我要走了。最后再不是再撸捋，再摸摸你们啊，走了，我得回去做饭了。晚上7点多了。自从有了你俩之后，哎呀，我家吃饭比平时晚了1-2个小时。还有果冻，我走了。
走了，来，撸撸脖子，挠挠脖子，挠挠英短猫的肥脖子。好了，再见。